灭是冠冕。冠冕，这个性命的冠冕。
兄弟姊妹平安。虽然外面有风影，风雨真大，总是咱的心是因为主伫咱的内面，所以咱平静。虽然疫情直直在扩大，还阁咱我靠主无惊吓。咱来唱圣诗67首，我心阿乐上帝。咱吟第一节、第三节。我心阿乐上帝，主人养我的病，天地万民三甲应声，阿乐以大尊名，树木残红水泉，强强大海怪山，天命以大管领养个，仁爱公义交争。第三节，我心阿乐上帝，天的本对一家，随梦派代暂时彰显，公义稳当得胜，上高临高对酒，拉船对天之游，天的高尾合做一家，严格归地上帝。咱过来看一首279首，注点我心内无惊吓自在。吟第一节甲第四节。注点我心内无惊吓自在，这世间只有你是我所爱，明日我心生笑脸，你无停，你做我光灯，予我有光明。第四节，天顶的君王，予我为着神，愿你带我到天，仰踮天顶，平时有艰难，也是大变迁，我看断地主，永远无野生。请咱闭眼心来礼拜。
耶和华阮的主啊，你的名伫全地到遮悬大，你将你的荣光摆设伫天里。你因为你的对直的缘故，对婴仔甲食恁的喙建立能力，要互对直甲报怨的竞争。我看你的天，你的手所做的，甲你所摆列的话甲星。上帝啊，求你保护我，因为我靠你。吟诗信诗第67首，信诗第67首，我心懊恼上帝，请会众起立。咱犹原徛咧来读新的诫命，你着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即个诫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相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即两条诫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我用新的诫命互恁。就是恁着相听，亲像我捌听恁，恁也着安尼相听。恁若相听，世人要对安尼知，你是我的学生。请坐。启应文第3篇，启应文第3篇。我来启，请大家来应。耶和华阮的主啊！全地到遐悬大，你将你的荣光摆设伫天里。你因为你会对着的缘故，对婴仔甲食恁的喙建立能力。要互对着甲报怨的竞争。我看你的天，你的手所做的，甲你所摆列的价甲星。世间人是啥物？你少年伊；人的囝是啥物？你眷顾伊。你互伊比天使利亚较输。可赏赐伊阳光存地做冕旒。你设立伊管理你的手所做的，下万面伫伊的骹下。
就是一切的羊甲牛，山野的走兽，天中的鸟，海内鱼甲囡仔经过海年的路鞋。耶和华阮的主啊，你的名伫全地到遐悬大。咱共心来祈祷。上帝，你是掌管生命的主，恳求你看顾海峡两岸的和平，互悲伤恐怖的战争永远袂阁发生。伫台湾，互咱基督徒阁有时间，会当用咱的力量去改变即个社会，改变人，互因悔改上帝。因为人总是顺着咱的心所想的去做，有时互欲望牵咧走，陷入伫罪的深渊内底，失去了永生的愿望。所以，咱着恳求上帝引带，互阮会当坚定来倚靠伊，靠信心面对生命的难关、罪恶的引诱。甲内心的软弱，互咱胜过这一切。永生的主上帝啊，求你坚固我的信心，互阮会当伫遭受试炼的时，忍耐到底，而且诚做迄上有福气的人，会当得到生命的冠冕。阮安尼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的性命来求。阿们。学老信歌队要学老的诗歌是信靠上帝。恁着专心倚靠上帝，倚靠主就会明捌上帝。一切所行着尊重主，伊会引带恁的路。
今仔的经文记载伫旧新约圣经雅各书第1章第2节到第8节。兄弟姊妹，恁拄着即款试炼的时，着想做是通欢喜的代志，因为知影恁的信心经过考验，会产生忍耐。恁着忍耐到落尾，才会着达到完全佮完整，拢无缺点。恁中间若有人欠缺智慧，着对上帝祈求，伊会赐互恁，因为上帝话真慷慨，互无保留赐互当众的人。不过，恁着靠信心祈求，毋通犹豫。犹豫的人，亲像海涌互风扫，起起落落。即款人三心两意，所做无定性，免想要对主得到啥物。讲道，伊个牧师讲道的题目是信仰升级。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咱同心来祈祷，恁着专心倚靠上帝，倚靠主就会明白上帝。一切所行着尊重主，伊会引带恁的路。天父，阮的上帝，外口有风台天，愿你保守阮，阮的一生会拄着侪侪的风影。只有明白上帝，较法度来帮助阮。愿信心的大开来帮助阮，透过今仔日上帝话亲自来安慰医治，互阮有愿望。同心祈祷，靠主耶稣的信心来求，阿门。人的一生好亲像一段起起落落，互人惊吓，阁互人充满机会的旅程。这个旅程的过程，咱无法度算小，但是咱知影水远低的所在来你流，但是咱人却想要往寒的所在来爬，这是人的本性，总是望透过逐项的学习努力，咱讲莫输在起跑点，努力打拼，望有一天过着出头天的日子。并且会使得到真多的物件，这是自古以来生活的方式。现今嘛是非常竞争的年代，搁较无人愿意走伫后壁面。这就是无管咱政府的教育如何改变调整，咱看咱社会的补习班是愈开愈多啊，因为压力无少过。大汉出社会竞争，搁较无减少。大家同款继续陷落去追求外在成长，咱讲升级啊！升级就亲像即摆因为电玩游戏升级就是你讲啊，提悬的意思啦。你的级数有没有提高啊？你级数伤低搁无法做参级数悬的人来佚佗。大家第二工作事业、感情顶面的会升级、会提悬；生活中能力的升级，咱身价嘛爱升级，提悬咱的财富、咱的地位等等。想办法就是要互咱的身份比别人搁较悬，得到比别人搁较多，来满足咱内心的渴望的需要。但是对侪的历史，互咱知影，什么才是真正需要生命中需要急迫升级的部分啊？因为伫这个世间有侪互咱想袂到的艰难，突然间就临到咱。咱讲有真侪无常发生，咱人无法度来控制。咱即阵听到真侪新闻，有的人确诊真紧就好。有人确诊，
前阵子有二十几岁的查某囡仔，也无什么慢性病，拢无确诊，看急诊，真紧就走去啊。所以我嘛才质疑讲，我的大汉查某囝，你嘛爱说你咧。有的人真紧无代志，那哑铃长老因的查某囝潘杰，伊身体真好，真紧就好，搁去跑5000。有的人身躯无共款，人注定会拄着侪咱想袂到的艰难，要有法度爬过在艰难较困境的试炼。信仰的操练是上一重要的。信仰啊，就无法度不断升级，咱无法度面对未来头前的困境、较挑战。今日的经文雅各书主要写的对象是一群犹太基督徒。伊写的时间点差不多就是基督福音广传，但是因却受迫害。迫害的时阵，迄咱讲内底有一个真有名的叫做司提反。司提反死了后，侪犹太基督徒都走去海外生活。这是雅各就以耶路撒冷牧者的身份写批予这多陷于海外的这犹太基督徒，目的呢安慰因、鼓励因，鼓励伫在患难中生活的这犹太基督徒。如何伫外口困难的环境内底处守信仰遐了解？咱知影，当大的试炼临到咱的时，真紧互咱放气势，针对咱守条的原则。咱咧上班嘛知影，有时主管要叫你做假的文件的时阵，你要做啊毋做？毋做，伊就在你死头路，是就在你欺负。我在咱伫生活中，咱拢有拄过，为了要在你赶走，就紧来在你欺负。咱的原则要阁守条无？咱的原则要阁守条无？信仰嘛是安尼，咱伫公司人咧拜拜，咱嘛缀人夜香拜拜，因为你无法度守条，无法度守条，你毋敢就。主管讲：“歹势，我是基督徒。”这是非常真心咱人生的经历。今日第20节经文安尼讲：兄弟姊妹，恁拄着逐款试炼的时啊，逐款的试炼。另外一个较早旧的台语的圣经是安尼讲：恁陷落伫侪样的试炼嘛，跌落去。中文版本安尼讲。弟兄们，你们落在百般的试炼、几百种的试炼中间，或者是你们遭受各种的试炼的时候，到底雅各伫遮你讲的试炼是啥物？敢是真惊人的物件？而且雅各要对所有的信徒知影，基督徒日常的生活中间会拄到真多的试炼。而原文内底，试炼甲试探。是同款一个字，咱华语上简单的讲测试我来给你测试一下，就好亲像考试同款。是安尼，试炼用什么的方式来考试呢？经文互咱知影，试炼是有逐项，若那花同款，花有真多的花的款式，花有真多的式的同款，无固定的方式。然后咱感觉咱考试咱会记咱考试有选择题问答题、是非题，考试阮子群去做兵的时阵伊的考试跑5000公尺那伏地挺身爱几十个，1分钟爱做几十个，较有法度通过。这毋是遮简单哦，真正有人袂通过有人袂通过所以。考试试炼的方式千变万化，千百种，甚至是用咱想袂到的方式，我们说层出不穷，临到咱的身躯边咱的好奇，试炼当时会来。答案是任何的日子、任何的时间，
试炼就临到咱的身躯边来攻击咱，来影响咱。因为咱想袂到，直到咱无法度提早做准备，咱连要超前部署的机会嘛无。针对时阵，咱拄到第一个反应是怎样？为什么这个代志会发生伫我的身上？为什么这个代志会发生伫我某某亲人的身上？我检查有做啥物歹的代志吗？其实咱人生性命的处境，就好亲像一只船伫大海中。大海中，咱讲了有暗礁，哦，咱讲有看过铁达尼号嘛，吼，全世界最大的一条船铁达尼号，哦，拄着暗礁，啊，然后突然间来的迄强风，就咱这台风天这风足透的，等待咱去拄着。咱这只船无就怎样会冰船，甚至有性命的危险嘛。但是咱人却当作安尼拄着这款代志是真奇怪的代志啊！咱非常的惊吓，因为咱的无知，还是咱的骄傲啊，咱无法承认这款的代志，认为咱人的一生应该是哪无风无雨，顺顺利利。上好，咱拢莫有拄着任何的试炼。接续今仔日的第30、第40安尼讲。因为知影恁的信心经过考验的惨心忍耐，你着忍耐吞忍到落尾，才会达得完全佮完整，拢无缺点。恁着吞忍到落尾，才有法度完整无缺点。雅各书第3章20到60安尼讲：身躯无气是死的。信心无行为嘛是死的。试炼主要要考验咱人的信心啊！信心看会到未？看袂到。信心是真抽象的物件，但是这个抽象的物件有法度证明啊！证明啊！经过试炼考验，会来证明啊！你的信仰是真正有信心，还是无信心啊？平常时好的时阵，大家拢真有信心。信心吼，就亲像黄金的提炼同款。所谓真金不怕火炼啊！经过大火熬炼了后，假就会扬起啊！假的黄金啊，就扬起啊！但是真的黄金呢？真的黄金提炼的过程中间，一寡无必要的杂质啊，会除去。这个黄金啊，会愈来愈完全啦，无法度咱黄金上个99.9，无法度但是已经差不多要到完全。在座兄弟姊妹，咱拢相信上帝，并且咱拢伫上帝有一天进前有一天，咱拢伫上帝甲真人的见证，受洗成做基督徒。咱有誓约，要诚心认罪悔改，信靠耶稣救赎的功劳。我靠上帝恩典，一世人尽力来服侍伊，行上帝的路。这个誓约代表咱对上帝的承诺，咱对上帝的信心。但是当咱人面对苦难、疼痛，还是应有最试炼来的时，咱的信心啊，就真紧就出现危机啊！我们的信心很快就崩溃了。咱袂记上帝对上帝的承诺，咱的誓约。咱逐天拢看真侪人你求婚要结婚，欢喜结婚。尤其咱台湾，互咱真惊吓，偌侪人的誓约，但是真紧的时间，无法度经过考验。互咱的离婚率，咱台湾的离婚率全世界排有名的。咱无法度承诺，咱这誓约哪假共款，无法度经过考验。咱袂记上帝过去的恩典，咱讲信心产生危机，信仰自然无法度坚持落去。经文第8节，安尼佫讲，即款三心两意的人。伊所做无定性，
伊嘛毋免想要对主遐来得到什么。咱今仔日风台天讲大无大，无来教会是因为真正你无方便来，还是你讲有这借口我会再来线上看礼拜都无来教会。信仰无法度坚持落去的原因，是咱人自古受始终亚当夏娃犯罪的缘故。这个罪性深深入咱人的心内底，互咱人有真多的限制，有真多的犹豫，真多的软弱，真多的贪婪骄傲。咱常常无法度往好的目标坚持落去。经文第8节讲三心两意，这个三心两意，你原文的意思上是双重人格双重人格，这款的人，咱会真惊。是讲一个人有两个意念、两粒心这款的人一世人无法度安定落来。这款的人无论伊的境遇是好还是歹，伊一世人的表现无安稳的反应，这款的人活甲真痛苦。咱应该嘛拢有真侪有经验到底要对正面对倒面。因像咱去餐厅去餐厅拢有选择障碍看这个菜也真好食，这菜也真好食，拢有选择障碍。主要说，伫马太福音书6章24节安尼讲，无人会知服侍两个主人。咱袂知一面求救上帝，另外一方面搁家己大主大意，有咱家己的拍算。这款三心两意的人，罗牧师嘛时常咧讲，双脚踏双船的人，真紧就会变船这款的人内心充满真多犹豫，这款的人想要靠家己的力量，靠家己的熬来抵挡拄着的试炼，最后一定会跋倒，一定会陷入魔鬼假冒的中间。咱看到教会界有真多咱信仰的前辈，甲大有影响咱的牧者。当因有一天想要用家己熬的时阵，来面对试炼的时阵，因就是伫情的部分、伫管理的部分，甚至伫财务钱的部分来跋倒，来失落见证发生这款代志，互咱嘛是感觉真毋甘。咱会来思考，咱会拄着袂？信仰是一条真久长无简单的路站，信仰是一条属灵的真正。信仰的考验永远袂停止。意思讲，弟兄姊妹，咱会随时备办、试验、试探，随时会来临到咱。牧师知影咱每一个兄弟姊妹目前的境况，知影有真侪兄弟姊妹陷入伫大的试炼的中间，伊好亲像着家己是伫路口，毋知影要如何是好。无管是伊家己的问题，还是伊亲人的问题，无管是伫身躯顶面的病痛，还是工作事业、感情顶面的拖磨，讲实在话，这款的试炼造成的压力，重担真正互咱感觉真艰苦。有时嘛，亲像敢要挡袂牢，甚至咱嘛会来埋怨上帝你敢才有听阮的祈祷无？牧师甲所有兄弟姊妹拢会知了解咱其中的痛苦。咱讲感同身受，因为伫基督内底，咱拢是一个肢体。耶稣基督是咱的头，咱是伊的身躯，咱是肢体。哥林多前书12章第26节安尼讲，一个肢体受苦，咱所有的肢体就做伙受苦这是信仰真水的所在。
互咱知影咱永远袂孤单，咱永远拢毋是家己一个人啊！感谢主，今仔日的经文第50，互咱真大的盼望。咱做伙来看今仔日经文第50，好无？这个第50应该嘛是大家非常清楚的一段经文。恁中间也有人欠缺智慧，就对上帝来恳求，伊会赐予你。因为上帝真慷慨，无保留赐予拢总的人。不过你着靠信心去求，毋通犹豫啊！我个知影，信徒伫信仰的旅程的中间，一定会陷入试炼的考验。信心往往是上软正时阵，甚至来怀疑上帝。是这个过程的中间，伊感觉我是毋是已经得罪上帝？咱对上帝真无信心。但是我过来劝勉因，劝勉这试炼中的信徒，你毋通躲闪上帝。上帝是主爱。而且咱嘛真毋甘有真侪兄弟姊妹发生代志，就来离开教会，无爱参教会的兄弟姊妹来联络。上帝是主爱，上帝无嫌人的上帝，咱就谦卑来到伊的面前。上帝会予咱智慧，予咱教育的开力，搬过一切的困难。箴言书第1章第70安尼讲：敬畏耶和华是知识的根本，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啦。对遮咱知影，智慧甲上帝是有关系。咱圣经内底有一个人物，咱拢真清楚地约瑟。约瑟因为伊敬畏上帝，互伊有智慧去分别伊所拄到的环境。当危险的时阵，伊的心有了正，伊的心无变两个心，三心两意，伊心有了正，变一个心，无陷入伊女主人对伊设的网络内底。他的女主人要诱惑他，伊无三心两意。虽然伊了后受乖加压，但是伊持守，伊对上帝有信心，伊通过伊的考试，成做埃及的宰相。各位兄弟，咱的上帝是万权能的上帝。如今咱的上帝已经上重大的智慧赏赐予咱，就是耶稣基督。咱来相信耶稣，咱来倚靠耶稣。试炼会成做咱的祝福啊！试炼会来的时阵，会帮助咱调整咱的眼光。试炼会将咱老的迄个懒，试炼会将我老的懒除去。咱袂该去看家己通得到什么好处，咱也袂看咱陷入什么环境，咱反正咱会看耶稣，咱夜头看耶稣。而耶稣为咱牺牲听的中间，咱看到看到真多盼望啊！看到上帝对咱每一兄弟姊妹伊的心意、伊的计划、伊的号召。甚至上帝来医治咱的惊吓，医治咱的软弱。咱信仰的团队甲外口的社会无共款。咱的团体，外口的团队，伊盼望团队内底大家拢是真厉害。但是咱信仰的团体毋是安尼。咱紧的爱等慢的，咱感觉较后的。等感觉较无遮够的，是因为团体就是安尼咧学习，所以无兄弟姊妹，咱就感觉我感觉袂晓，我感觉较跟不上，是因为团体真水的所在就是安尼。咱就看到上帝对于咱的团体内底，互咱学习彼此相听，一定有人较冷静，所以需要咱去关心去听。咱伫外口上班拢知影，咱拢戴着一个面具，因为咱袂使互人感觉咱是真
冷静的人。甚至咱伫这试炼中间，咱看到上帝予咱逐项的恩赐啊，逐项的恩赐，甚至做恩典，早就伫咱的身躯边。上帝予咱的恩赐甲恩典，是赢过咱的试炼。试炼有100款，有100款，但是上帝予咱的恩赐甲恩典超过100款。希伯来书12章第60安尼讲，因为主管教伊所疼的人，鞭拍伊所接纳的囝。所以咱逐摆你互主管教拍的时，咱会感觉无欢喜，反正啊真忧伤。毋过经过管教锻炼了后，咱会结平安的果子，咱会行正直伊的路啊。最后，牧师要简单讲家己受试炼的经过，咱互相来做勉励。牧师20年前受洗真单纯，感觉换一个新名来拜，就对一般民间宗教来到咱的信咱的基督耶稣基督，生活应该会比以前搁较顺利，搁较好。我真天真。但确实是一段一段信仰考验的开始，无管是伫外在的试验，还是伫内在咱家己的试探，一个接一个。信主这20年来，毋捌断过，现在嘛同款。较早过程的中间有同事亲人咋笑，因怎讲？信仰毋免信啊，遮真啊！毋连信啊，遮亲；毋连这样遮真甲亲，不用这么投入，不用真的那么守规矩。身躯边以前有真侪朋友无了解，阮到底是伫创啥物？试验的过程的中间，阮毋知流偌济的目屎，嘛毋知偌济暗暝的时阵规日祈祷。就是呼召成做牧师，生活嘛是同款，一个挑战继续存在。但是阮了解，主耶稣予阮的恩，予阮的恩典，赢过阮拄着的苦难。牧师，我讲一遍，主耶稣予咱的恩典，已经赢过咱种种的试炼嘛，甲苦难。因为主伊疼，伊一定会管教。咱敢会去管教别人的囝？袂。但是咱的囝，咱会管教，因为咱疼伊。但是圣经来讲，上帝管教袂超过咱有法度想的。上帝知影你有法度承受到这个所在，但是迄是咱家己要放弃。信仰的旅程的试炼，互咱看，感觉是危机，其实拢是一个转机啊！试炼的过程中间，就是不断试炼咱，帮助咱将咱生命的主权交出去。咱若阁交无交哦？咱生命的主权要一项交出去，一项交出去。当咱将主权交给主耶稣的时，咱的信仰，咱对信仰的信心啊！会渐渐一年比一年较提悬啊！所以人不进则退。牧师，毋知影咱离遮信仰几十档，你的信仰有没有升级啊？还是你拄着风影，你就挡袂牢？我们信仰有没有升级？你有怎这生命有交出去偌济？咱逐摆讲，咱专心献予上帝，你有献予上帝？牧师知影这真困难，但是咱主权慢慢交出去。当阮伫新溪里牧会的时阵，2年半的时候，知名牧师资格检定考过之后，未考进前，遐的兄弟姊妹，还是公馆的舞会。还是伙伴教会，伊个叫做阿嬷的舞会、和平教会，
因拢盼望阮会来留伫遐服侍。我嘛真意爱要来遐服侍。阮感觉这庄脚的教会，较无人想要来遐大，因为过去因3年的时间，就离开一个传教者。阮想阮这年纪，台北市的教会、都市的教会应该较无欠牧者啦。哦，阮嘛想要来遐服侍。但是算志梅牧师摕到牧师资格的检定考试考过了后，开始环境起变化，有真大的声音叫阮爱离开，号召阮爱离开。迄时的小会长甲阮讲：“你毋通遮饭桶，一定要找到教会较会使离开的。”但是阮知影迄时间爱互原来的教会有时间，差不多过年以后，哦，爱有时间形成迄年毕业的迄传道书，哦，所以阮伫过年前就在教会辞掉。这个是真大对牧者的试炼，阮毋知影要叫一方向去，但是过去。对阮信主开始的试炼，帮阮的信心来升级。虽然阮毋知影要去倒个所在，但是阮袂惊遐。阮知影上帝一定有伊的旨意。上帝嘛惊阮伤软正吼，真紧的时间吼，咱建成教会就有人敲电话来啦。各位兄弟。将主权交出去，真正无简单。你爱交托，爱放手。但是你看是危机的时阵，会变成转机，会帮助咱信仰的提悬。即阵有真侪确诊的兄弟姊妹大家拢知影。之后有今日扫那西药较无法度，大家拢是中药爱靠中药来调整。我带子瑜去看，去把脉嘛是同款，因为子瑜对细汉伊有气管的问题，我咧身躯都无讲介好。阮子瑜之前因细汉就身躯无讲介好，一年的挂号费会使1万块啦。你看，你就知影看偌济医生啊，一年的挂号费1万块所以伊即摆伊的这确诊这子瑜这边确诊到第7天较转阴性，第7天啊。伊有食西药，佮有食清冠1号，但是阮感觉安尼袂使，佮共款吼，落去中医师遐看把脉。但是至于讲，我会使毋食即个药袂，因为迄药水有够苦的。医生讲你有要好无？有，良药苦口，但是你有想要好。咱人就是安尼，咱想要好，但是咱却感觉药伤苦，咱无想要食。试炼就是安尼，咱无想要这个危机，咱无想要危机，但是危机就是转机，你若啉落去，你就会调整。咱做伙来看雅各书第1章第2节，咱搁回头来看，来咱做伙咱来通好来，咱兄弟姊妹，咱摕手报，完等的第1章第2节诚做咱每一兄弟姊妹，咱拄着。试炼的时阵，咱有法度，即款的态度，咱做伙来读，请姊妹，恁拄着逐款试炼的时，就想做是通欢喜的代志。拄着试炼的时阵，咱来学罗主，爱感谢主，这是无简单。因为咱知影，如今活伫咱的身躯内底是主耶稣才能活着。苦难是化妆的祝福啊！拄着逐项试炼的时阵，咱真欢喜，因为要互你的信用搁升级啊！我曾姊妹牧师来咱建成牧会的时阵，在几年的时阵，我真欢喜咱有一寡歹款的物件走出来。安尼讲是较歹势阮有希望有一寡状况拢走出来，所以阮有每一个团契，阮会去参加，阮会去了解。阮来去知影，咱教会每一个兄弟姊妹的神，
还是咱有互相有大家有冲突，有无满的物件爱走出来，愈走出来，阮愈欢喜。为怎样走出来，阮就有法度来影响，来陪伴，咱做伙来解决即款问题。试炼就是安尼，当试炼走来的时阵，咱真欢喜。哇，有试炼走来，试炼走来是互咱的信用不断升级啊。因为咱会愈来愈有耶稣的宽信伫咱的身上啊，咱的信心会愈来愈大，咱嘛会看到，并且咱会提早经历到，这个信用哪会遮好？哪好势，哪甘甜？咱同心来祈祷。主啊，阮特别为着遐含落伫大试炼的兄弟姊妹，阮来祈祷。愿你安慰的神、医治的神、忙的神，甲因同在，互因当心看到主同在迄个美好。特别阮的上帝啊，愿你随时踮伫阮的心内，阮就无惊吓，搁自在。这是阮等下要吟的诗。愿主你帮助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信用这个旅程，阮靠主，阮倚靠主，阮伫主内底，我们要得到平安甲喜乐。同心祈祷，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阿门。信息279首，279首，主徛我心内，无惊吓自在。请会众起立。请坐，奉献，请书献的同工。
请起立唱奉献的诗歌。请坐。公道，请掀开酒部的内页。咱遮爱为着教会一上新传正信徒万面该祭司，逐工来祈祷。咱遮嘛为着第一项为肢体的需要调养的陈金子、刘慧英、陈王兰、卢雪英、胡艺梅、洪甘枝、石玲玲、林旭苑、陈美芝、刘秋敏、陈丽水、谢丽慧、郭道博、陈秀荣、杜昭、林以诺、曹泰牧师、陈德明、林双耀、江玉秀、刘慧忠、陈义丽、张昭明、陈怡君，嘛为着需要复健的陈昭明、汪世军、洪千惠父亲、李念之确诊居隔者，咱拢来为着来因来祈祷。第二项，为着青少年甲父母会当伫新的学期会当将聚会时间分别出来，伫基督内底学习着行的道，一心无偏离。第三项，为着台海的情势来紧张，乌俄战争阁还未停止，甲遮的国际犯罪事件来祷告，愿上帝的公义日头光照，人民世人为着台湾年底的9合1选举来祷告，愿圣灵引带民众有智慧来分辨真伪，愿基督徒的谦卑寻求主的心意。好，咱共心来祈祷。上帝，请你来看顾遮个伫艰苦内底的人，希望因伫遮个艰苦内底，犹原会来紧紧牵住你的手，来仰望你。主耶稣，咱知影世间有足侪代志是甲父母的教是有关系，求主会当互父母会当伫基督内底知影。安怎来引带伊的细囝，会当互因成做一个有路用的人，袂偏离主的道路。主耶稣，咱嘛爱为着即个国际的事件来祈祷，希望遮个青少年甲一寡少年人
袂互遮个罪恶个人去互引带去，去互害着性命。主耶稣，咱嘛要为着咱的选举来祷告。咱的选举是需要圣灵来引带民众，希望遮个民众甲咱基督徒有智慧来分辨真伪，互咱台湾有一个健康光明的世界。阮知影即个社会嘛有真侪需要关心的人，阮嘛要为着咱袂因为别人的外表，就去断定每一个人来祈祷，求主来坚定咱去追求信仰甲性命会当合一，互基督的性命培育咱的性命。咱要活出基督信仰的真理，互世人见证耶稣的疼是超越国家、种族、血缘甲皮肤的色，互万国万民拢会当伫基督内底成做一家人，同心合意宣扬上帝国的福音。阮嘛要用你所教示阮的主祷文安尼祈祷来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城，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伫带阮入地市，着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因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报告第一项教会消息。今仔日因为明德教会牧师确诊居隔，所以咱的姊妹牧师去因遐进度。OK。第二项，今仔日下晡1点半到4点半，北中举办迈向21世纪的教会发展研讨会，咱的2位的牧师会去参加。第三项，9月5号开始，就是明仔载，社区关怀据点银发族的好厝边开始开课，请为课程的顺利进行来祷告。嘛为着所有参与的志工不忘初心，满有热情，持续站立来祷告。第四项，9月9号，就是即礼拜5下晡的4点，咱来举办中秋烤肉。到时阵会按分配组别来进行，就是会甲大家分组，然后会请大家就是之后爱协助清理善后安尼。第5项，团契的会长请甲第4季的服饰排班，伫9月18号以前交予干事英。第6项，教会的奖学金开始接受申请。教会的奖学金的办法伫公布栏，上慢到后礼拜天。因为搁后礼拜就要颁发嘛，所以爸母也是阿公阿嬷爱提醒小朋友，后礼拜进前爱交因的迄课业成绩单。OK， 团契的消息，伫9月16号的时阵，10点松联团契的主会，主理是一个牧师。教会消息，台北中会校园事公布。伫9月17号拜六9点到12点，就是早起有举办一个对话的力量，创造新连结讲座。讲员是李崇义老师，伊要讲的是帮助阮彼此的沟通，不再因情绪只停在表面，而是能进到内心，达到真正的沟通。地点伫双和教会伫新北永和区中和路这边，费用拢免，所以机会很难得，请兄弟姊妹会当到1楼甲英报名。奉献的名册
请大家家己来看。牧师补充一下吼，第3点吼，那社区关怀据点，咱咧特别吼为了咱全台湾每一个所在都有社区关怀据点。哦，若咱有是阮金门故乡，阮爸爸妈妈嘛咧参加关怀社区这点那感觉咧这政府这个活动真好。咱看咱电梯内底，咱看咱有一个海报咱看咱的乡亲，因来遮你看面笑即款的这是咱疼厝边亲像疼家己，咱信用的展现真重要。咱来为了遮礼拜一到礼拜四、礼拜五那敬会长老真无简单，找了咱在志工来服侍因咱来特别为因来祈祷，为因来祈祷那第二就是迄拄则讲的教界的消息这个对话的力量创造新连结咱讲三心两意。咱即摆真侪父母甲囝，也很少缺少沟通，咱若迄天真正无代志，做捷运也很方便，这嘛是志梅牧师特别爱叫我个大力宣传一下志梅牧师即摆伫校园施工部，嘛希望咱会使去这讲师听说也很不错的讲师，有需要会使去遐报名。以上。上言。信息第511首，阿罗上帝教悬教尊。信息第511首，请起立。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信心的帮助甲扶持，互咱靠主赢过逐款的试炼，有缘时时欢喜，阿罗主无煞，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
袂倒必会，